来，帮哥哥拿一下，快，把手要勒死了。哎呀，这么多东西，我的呢？哎，干嘛？没你的。怎么可能？妈妈买了这么多东西，不可能没有我的。谁说这是姑姑买的？嘿，这是你哥我买的。你买的？那当然了。那你哪来的钱呢？用钱买东西，说啊？那是你偷的？别！哎呀，这怎么能让你回家了？回家！这事儿可是秘密啊，要保密。妈妈，哥哥，干嘛？让什么？你得给我保密。你让我保守秘密？那当然了。好处呢？呀哈！威胁我啊你！妈妈！哥哥，你是我哥哥好吗？我给好吗？拉钩，你替我保密啊！拉钩啊！哼，给你。小气。什么我小气？别的你穿得了吗？啊，拿着。不知道变大了以后什么都能穿。你怎么在这儿呢？不知道可以帮可凡保守秘密，但是不知道的好处呢？嘿，你学的真快啊！你看，都跟你学的。不给。妈妈，嘘，我给，行了吧？我给，我服了你了，我服了你们了。嘿，你这个吧，啊，行吧？哎，您慢慢吃。不知道变大了就砸不到了。我也要。好，我给你。可凡，味道吃完了，再来一块。嘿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，梦工厂，人类居然会造梦！人类造的梦是什么样啊？哎呀，想看一看。必须去看，这是国王赋予小精灵的任务。那去哪儿看呀？这里说人类制造的梦叫电影，要去电影院看。那走吧。等，去电影院是需要电影票的。那小精灵没有电影票怎么办？电影票，可凡有啊。什么？谁有？可凡有。
你看看，这是死亡诗社，你个小孩子能看得了吗？姑姑能让你去看吗？你唯一能做的就是快快长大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呼噜呼噜呼噜。可乐，不要这样了，小精灵也需要电影票，可乐可以帮忙吗？我还需要呢，可没有钱。钱？哎呀，那个充满细菌、脏兮兮的东西。它是很脏，可是没有钱，我们什么都买不了。哼。买电影票需要钱吗？有了，笑一笑，掏些钱，要干净的。真的可以吗？好伟大的国王！制造人类的钱是犯法的。哎呀，那我们怎么办啊？哎，洋洋，死亡诗社，你哪弄来的？当然是用钱买来的了。怎么样？咱们一起去看吧。好。可乐，考凡说到哪找到钱了吗？听不到，靠近点。洋洋，看，只要有了这个，想看什么电影都尽管吩咐我吧。银行卡。那个小卡片是什么？听不到，再靠近点儿。会被发现的。怎么会？哎呀呀，变得垃圾桶装最棒了！哎呀，真棒！嘘，小声点。这个死亡诗社特别好看，你有没有听人说？垃圾桶怎么占地儿？你变的可真狗逼真的。哎呀呀，讨厌垃圾桶装！真够倒霉的，什么也没偷听到，还被弄得一身垃圾哦！天哪！你要偷听狗干什么呀？大力哥哥呀！我觉得你还是趁早想好你要给我什么好处，要不然我就叫你哥哥。你威胁我？口巴，哎，好，真是怕了你了，请你吃蛋挞还不行吗？那好吧。呀，秒睡，别秒睡了，他醒不了。不知道是为了保险。呀，秒睡，摸摸头。没有啊。翻过来。太可怕了！不知道应该做梦，不知道秒睡。找到了！这是什么？银行卡，小卡一刷，商城搬回家。伟大的国王，可凡得到了一个宝贝，一个想得到什么就能得到什么的宝贝。真的，怪不得他让我保密了。哼！哥，不懂得分享是个坏习惯，我是不是要帮你改掉呢？是不是？算了，聪明，这样你走。
你行啊你啊！真行！你说你有钱买好东西，你不给我买蛋挞，你让我逮着了吧你？我没说不给你买的，这不还没来得及吗？我是不会再相信你了。你现在就两条路：一，打电话叫外卖去；二，我现在就给你哥打电话。哎，别，大力哥，哎呀，你想吃什么，咱们就叫什么，我请客。那他们呢？好，他们是我的好朋友，大家一起请啊。你有钱付账吗？付钱付账，说。银行卡。还有什么疑问吗？有啊。我能再叫俩朋友吗？有了他，还有什么不行的呢？那你等等啊。喂，洋洋啊，对，这样小喇叭。对啊。哎呀，能算我一个吗？哪儿都有你。奇了怪了，卡呢？掉在沙发上了？没有啊，是不是在这儿？哎，奇了怪了，跑哪儿去了？这是谁呀？喂，您好，您哪位？你好，请问您是可凡先生吗？是我。我是银行的工作人员。您名下的一张银行卡今天发生透支，已经被冻结了。我们要向您核对一下卡号。您等一下，我名下就这一张银行卡呀，而且我今天都没有用过。那您的卡是否会被别人使用呢？也。好啊，谢谢您啊，这个情况我了解了，好，谢谢啊。小屁孩儿，可乐，你在哪儿呢？来，葡式蛋挞一份儿。耶！还有原味披萨一份。朋友们，大家随便吃啊，不够再叫。等，哪位先结一下账？我买单。刷卡呀？那您先等会儿啊，我先取一下刷卡机。您等会儿。你们先慢用。喂，哥呀？什么？我没有，我不是。可乐怎么了？我哥的银行卡被冻结了。冻结了？什么被冻结了？冰激凌被冻结了？不是啊，是银行卡不能用了，这些好吃的没有钱付账了。也就是说这些好吃的不能吃了？怎么办？别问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不知道觉得这件事情太可怕了，不知道秒。不知道你就别秒睡了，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？怎么办？有了！呼噜！秀，怎么样？找到了吗？这个就是笑一笑在垃圾箱里找到的最恶心的生命体——蟑螂。笑一笑，我们有救了！耶！可乐的意思是说，把这个放进食物里，咱们就不用付钱了。答对了。不行，可乐这种行为是欺骗，小精灵从来不骗人的。转过来。我还不想当骗子了，那你说怎么办？今天可是你非要去看电影的。好伟大的国王，可乐居然威胁笑一笑。不是我威胁你，那你说怎么办？那笑一笑以后一定会挣钱还给餐厅的。那是以后，今天怎么办？先过了今天这关吧。走吧。哇！哎，可乐，你
快过来！这披萨的味道真是闻起来巨好吃。当然不错了。我想啊，一会儿还有那个什么牛排，还有烤鸡翅，一定特别好吃。什么牛排、烤鸡翅？不光这些，我告诉你，还有焗蜗牛、拌焖羊肉、千层面，还有意式海鲜饭。什么？哎，对了，还有什么来着？当然还有饭后甜点啦，提拉米苏还有冰激凌，粉红色的 A 呀呀选的 A 呀呀真棒。可乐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你为什么不阻止他们？是可乐让大家随便点的，大家才随便点的，而且不知道那些是什么味道，但是感觉还不错。知道啊！哎，可乐，地上的刚才是什么东西？啊？狗狗呀！可乐，这叫什么呢？地上又没好吃啊！快上来。哦，我的扣子掉了。可乐需要帮忙吗？啊，没事，我们自己就行，自己就行。啊！怎么了？我脸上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。可乐找到了。不知道找到了，在洋洋的肩上。我肩上。不用叫他们，叫他们他们也回不来。再说了，小女生就这样，一个蟑螂就能把他们吓成这样。哎呀呀也是小女生，哎呀呀从来不怕，哎呀呀真棒。哎呀呀真棒，那是因为你没看见。看见了，在大力的头上。不可能！蟑螂！不是蟑螂！哎呀！哎，这是什么呀？哎呦，你不会还要点吗？店庆活动，免费请你吃大餐。可乐做梦了？哎呀，没有。哎，你看，如果你能在规定的时间内吃下本店定制的超级意大利面，本店将为您定制的大餐买单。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我们有救了！耶！哎呀，救了可乐！哎呀，真棒！欢迎品尝本店特制的超级意大利面。哦，伟大的国王！准备好了吗？预备，开始！好了，我实在吃不下了，水。哎，我可提醒你啊，小朋友，千万别喝水，要不然啊，你就更吃不下去了。那笑一笑是可乐的朋友，笑一笑可不可以帮助可乐？绝对不行。按照公司的规定，这个超级意大利面呢，必须是一个人吃完。一个人？那哎呀呀可以帮忙吃，哎呀呀不是人，哎呀啊？什么？你不是人？秒睡！对，不知道咋该想到了，今天太可怕了，不知道应该秒睡。有没有？不知道秒睡他。你们还真够朋友。为了这个小朋友啊，一个说自己不是人，一个都急晕了。哎，这样，我违反一下公司的规定，你们就一起帮帮他。真的？其实也不算违反公司规定吧。他是个小朋友。哎呀呀，这是哎呀呀见过最善良的人类。谁叫我心软的？哎呀，你们几个呀！可乐呀，你居然偷我银行卡！终于看见你了。我，算了，看来你们也得到惩罚了哈。可说是，老板，
小一小明明在电脑里看见说小小卡一刷上升班回家，为什么可凡的卡不行啊？哎呦喂，那你也得先让可凡把那买商场的钱给存在这卡里呀。啊！嗨，其实那张卡呀，是我爸给我一张应急的卡，里面就1000多块钱。不过错也在我不应该拿那卡来显摆，也赖我。哥，那你不怪我了？我怎么怪你啊？我也有错。还有10分钟，你们吃的怎么样了？啊！就剩10分钟了，赶紧起来吃啊！还吃？哎，咱们可以聊聊，都是好朋友，都是好朋友。你就吃吧，吃。回来啦！哎呀，这么晚啊，饿坏了吧？姑姑，这是干什么去了？累成这样。吃饭。吃饭啊！哎呦，就知道你们一定是饿坏了。看看妈妈今天做了你们最爱吃的。那